今天是棕蓝调的晕染，是指用棒棒冰的九号先做一个底色晕染，圆头笔把胶的边缘轻轻带虚化一些。第一层底色就是黑棕调，处理好照灯，利用浮胶沾上斑驳金和古铜色的薄纸，再取雾霾蓝的十一号在空白处做晕染，颜色都是透色胶，只需要轻轻把边缘给带虚化就好，非常适合新手。照灯后再次利用浮胶转印珠光白转印纸，再叠加一点若有若无的白色晕染，照灯后用拉丝胶拉出一些线条做装饰，照干加固封层。中指底色是冰肌玲珑的七号，一个暗粉调吧，这个颜色我刷了两遍，利用浮胶转印了亮金转印纸，含蹭了高光粉，用光疗胶来粘金属感的小石头以及金灵珠，小珠子靠近石头位置要密集一点，越往下走越少。调整好位置，固化加固封层。无名指的底色晕染跟食指是一样的，只是做好底色晕染后涂了磨砂封层。稀释掉固态水彩，画了错落的小山丘。水彩风干后轻刷加固胶，不要刷太狠，要不然是会刷糊的。小拇指底色也是冰肌玲珑的七号，加了高光粉。大拇指是棕蓝晕染加珠光白转印纸加水彩。